卫生间里淋浴混合阀，开冷水时出水正常，但是开热水时水流却很小。排除管道的原因，我把怀疑的目光投向这个电热水器，关闭角阀，把热水软管去掉，打开上水的角阀，这时候出水仍然很小，那么问题就集中在软管以上的位置。把热水软管去掉，这时候再打开上水阀门，出水依然很小，那么可以判断毛病还在上边。再把上冷水的软管去掉，这时候出现一个问题，这个泄压阀已经没有了指挥功能。打开冷水角阀，出水正常。泄压阀有了毛病，需要更换。这是更换下来的泄压阀，毛病在里边。重新换一个新的泄压阀。拧上软管，打开上水阀门，看一下热水出水量怎么样。效果依然是不理想。这个电热水器调的温度很高，里边基本上都是75摄氏度。我怀疑有水垢堵塞在出水口，需要把这个热水管去掉。这里有几个螺丝，把它们拆除之后，这个热水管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操作时必须切断电源，保障自身的安全。现在把这个热水管取下来了，的确有水垢堵塞。那个就那个啊，毛病都解决了。必须把它疏通掉。找一根细铁丝，插进这个热水管里，使劲儿往下通，直到把里边的水垢杂质这玩意儿要这玩意儿换个铁，你不就不少了？重新安装之后试水，这出水就正常了。拧好热水软管，开开试试，开开试试。再回到卫生间里边去，掉里面试一下这个花洒淋浴。看那凉热水、冷水出水都正常了。热水看热水来了。好，可以。